求问：某甲此次的咳嗽如何医治？自己身体根源上的中焦淤堵问题应该通过哪些诊疗渠道来解决？佛是：菩萨赐给你2个方子。圣女，你频繁咳嗽是因为痰壅郁结所致，可以用净水中灌温热的水，再用少许味精点入其中，敬于佛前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7部，自然运气极好，礼毕将此水服下，3拜而退。每天做完事，临睡前做上面这件事。其二，关于中焦不畅是可以疏解的。中焦不是堵，堵的话就通不了气了，所以叫做中焦不通畅。用开水1盅，碾入些许小粒盐。菩萨让你跟人世间的一道对比，把这盅盐水放置在佛像前。恭诵观世音菩萨的6字真言108部，连续7天，每日1帖，喝完就可以去睡下了。再用红枣3枚，枸杞大约5钱，金桔1枚，放在一起用砂锅慢水煎煮。水沸后3分钟灭火，烧温就可以服用。分早、中、晚3贴，一共7日，可以达到三焦畅通的效果，心开意解。自己可以常念，感念广大灵感观自在菩萨。圣女可是：阿弥陀佛。以下是高灵开示原文文言文。求问：某甲此次咳嗽和中焦淤堵问题应该如何医治？佛是：菩萨赐你2方。圣女频咳是为痰壅郁结所致，可以净水中灌水，以少许味精点入其中，敬于佛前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7部，自然运气极好，礼毕将此水服下，3拜而退。其二，至于中焦不畅，乃可疏解。以开水1盅，碾入些许小盐，置于佛前。恭诵观世音6字真言108部，时数7日，每日1帖，饮后即歇。又以红枣3枚，枸杞5钱，金桔1枚，和而杀气慢水煎煮。沸后3分钟灭火，烧温即服，分早中晚3贴，喝7日，可治三焦畅通，心开意解。感念广大灵感观自在菩萨。圣女可是：阿弥陀佛。